中国的制造业和房地产业这两大经济重要的支柱都岌岌可危。来看到最新公布的经济数据，昨天公布的中国七月制造业 PMI 意外降到49，产业景气代表再度萎缩。那么同一个月呢，中国100大开发商的房屋销售也暴跌将近40%。房地产巨头恒大集团传出又要延后他们的债务重整方案。It just will stoke further worries that any collapse, perhaps, of Evergrande could spark financial contagion. And all you have to do is look at the exposure that the banks have to the property sector. It makes you a little bit worried. No other sector of China's economy has as large of exposure to the property sector than banks.恒大集团去年爆发财务危机之后，市场关切的债务重整问题。原本官方表示力争七月底前提出重整方案，但现在却传出债务协调卡关。为了解决庞大的财务危机，中国恒大集团持续寻求出售物业，近期更标售香港恒大的总部大楼，估值超过了11亿美元，由香港首富李嘉诚家族旗下的长实集团投标购入。中国房地产危机现在不断的加剧，导致市场信心大跌，不只能房屋销售疲软，中国银行因为被夹在中间，在房地产领域的铺险远远高于其他产业，停贷潮之下可能会面临高达2.4兆人民币的抵押贷款损失。我们现在看到，中国疫后解除封控措施之后，在工业复苏的背景之下，七月公布最新的制造业指数，也就是 PMI 意外降到了49，关键在于看到这一条了，必须要在50线之上呢，代表景气好；低于50的临界线，代表景气衰退。显见整个疫情封城带来的冲击影响是相当深远，并且超乎预期的。中国六月的制造业景气呢，意外维持扩张，所以经济学家原本预期七月会持续复苏。那 PMI 进一步的从六月的50.2回升到50.4，但是没想到呢，却意外最新下滑到了49，低于50的荣枯线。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制造业 PMI 今年四月时候呢，来到的最低点是47.4，现在又再度跌破了50，等于是替中国的复苏前景增添更多的不确定性。